我真的觉得哈，陈佩琪医师，你真的是让我们开了眼界，没有错，在脸书上说谎会怎样？嗯，不会怎样，真的不会怎样。出尔反尔，只要不是在公堂之上，不是在法院，不是在检察官面前，出尔反尔会怎么样？不会怎么样。但是呢，政治人物还真严重。陈佩琪不代表陈佩琪哦，陈佩琪代表柯文哲的一部分。哎呦，怎么讲到中国的一部分哦？陈佩琪是柯文哲家庭的一部分。但你不要讲他们两个互不隶属，麻烦了吧？不，他们两个一定，他们两个柯文哲家庭，陈佩琪必然是其的一部分啊、哦。所以当陈佩琪所说的话，也会成为柯文哲的一部分。那么柯文哲的诚信重不重要？在这个整个政治现金没有爆发之前很重要，现在诚信对柯文哲来讲是一点都不重要，所以陈佩琪就翻案了。原来自己说的话可以不遵守、啊、可以，在整个政治现金的风暴没有爆发之前，柯文哲的诚信真的很重要，因为阿北就是清廉，阿北就是聪明。那现在清廉跟聪明跟阿北好像都没有办法画上等号，因为他不是用坏蛋就是用笨蛋哦，笨蛋会聪明吗？对不对？坏蛋会清廉吗？所以说清廉跟聪明跟柯文哲已经无关了。那当然陈佩琪也可以放开手来，就说没有啦，那脸书你们真的认真吗？跟你讲我后来的啦。真的啊，我后来的啊，不可以后来吗？对不对？请问在脸书上唬人是有错吗？是可以，但是你不是一般网友呢，你是个党主席夫人，你讲话可以这样子。对，党主席夫人不能偷懒哦。而且把将军的脸换成陈佩琪的脸在讲这个话，人家是精神领袖，有在偷懒的吗？真的，我告诉大家，在脸书上一般的人说，我昨天买了一个这个乐透，我中了100万，哇，好棒哦！隔天我偷懒的，没有犯法。但是陈佩琪，你是柯文哲家庭的一部分，现在你可能会慢慢成为柯文哲团队的一部分，你讲的话也是柯文哲讲的一部分，所以柯文哲可以在政治上偷懒吗？柯文哲可以、啊、哦，真的哦，对也是，他一直在胡乱吗？哇，糟糕了，我也没话讲。不是、啊，但是重点将军，现在陈佩琪告诉大家说，嗨，惊不惊奇，意不意外，我是胡乱的。对，但是他真的是胡乱的吗？还是发现自己说讲出实话，哇，剪掉要上门了，我只好说自己在胡乱。一胡乱，一个胡乱解千愁啊，胡乱可解千愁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我想起一句话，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真是厉害，一家虎烂，真是一家哈、哦、虎烂加虎烂等于。但这个绝对不是虎烂、啊，这个绝对不是虎烂，它是心里话。我告诉大家，什么叫虎烂，什么叫心里话？人家常常讲，你第一次讲的话绝对是真的。对啊，暗中出暴，暗中出暴。对，然后后面越讲就越不真。你看哈、哦，这是陈佩琪6天前，这是猫猫找出来的哈、哦嗯，6天前的这个脸书发文，他说会先用别人的名字开公司。我严重的怀疑这个别人不是他儿子，所以他有第二家公司，是这样吗？我也后来的哈、哦，这胡乱的啦，就是一家公司啊，只是你把儿子当别人。将军，我要说，现在这个时间，人家会认真，因为认真哈，因为有太多离谱的事情一直在爆发，太离谱了，真的。我会先用别人的名字，这个别人是谁？不是你儿子是谁？不是你儿子是谁？当然是你儿子啊，入资10万。哎，请问陈佩琪的发文。入资，那请问这钱谁出的？除非今天发文的是你儿子嘛，所以说入资10万。陈佩琪发文说入资10万元啊，这个入资居然是他儿子自己出的。各位，用你聪明的大脑想一想哦。我今天听了个笑话，说柯文哲智商157是怎么来的，你知道吗？15+7，左脑15，右脑7啊，15+7，告诉各位，这是最新的算法。对，这种方式连兵都不用当。对。这种方式连兵都不能当，因为没有办法通过智力测验。那么大家可以看看，等到退休以后自己当负责人，请问这个退休以后的是你儿子吗？是别人吗？当然是你自己啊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可以改。我告诉你，6天前我发的文是胡乱的，是胡乱的、哦、所以呢，我又发一个，我告诉你，儿子已经成年了，2度自己走进银行、哦、名字跟户头。跟开设自己学有关的公司的名字有错吗？我哪里犯错？那我请问一下佩琪姐姐、佩琪夫人，第一件事，你讲的店面不好找，所以早在
党部，后来那也不是党部，那是木可公司。在木可公司，各位，那请问儿子为什么要找木可公司？为什么要找党部附近？即使是你的支持者，除非他是管人建说的哈，除非你的支持者都吃了三思脑神丹呐、就是脑筋已经神志不清了，就算吃了也不会相信，因为实在太瞎了。第二个，你改口以后，你说你开公司是因为整个民众党的人脉组织没有经营好，是为了2028总统大选，所以才开小草咖啡厅。那请问现在变儿子的，所以2028不选了、2028人脉不经营了、2028民众党的组织不做了。第三个，陈佩琪说，我先生认为哈，我也有意愿呐，但是我9月27号才退休，由于公务人员不可以当公司负责人，所以我才会用别人的名字开公司，入资10万。欸、他把细节讲得很清楚呢。这是他第一个、哦。对、啊、他整个过程心路历程都写出来了，然后现在告诉大家说，哎，反讽。是，这是你还没有转搞笑艺人的时候写的。对，你是一般正经，一板正，还算一板正经也可以唬人了、啊、哈。他是一板正经写出来的，还没有转搞笑艺人。可是当你第二封、第三封的脸书，第二、第三篇再出来的时候，你已经转搞笑艺人了呢，对不对？佩琪姐姐。请问你六天前也这个脸书算不算数？嘿嘿，骗你的！全台缺屋仅有政论妇女党上钩，上一波。大家好。刻在我心里的你忘记了。所有的小草要7点半上班，樱桃给我7点半给你薪水吗？感谢支持，全台湾最欢乐，这是含金量最高的直播政论节目，狠狠抖内幕，收视狂开红盘，网络播放量突破2000万次。现在我要发出奶粉召集令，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到4点，给奶鱼、奶球一起抖起来。什么？你下午的直播没有跟上？不用怕，晚间12点友善字幕版等你一起来。